爱情果然是这个世界上最有魔力的东西。嗯，我觉得明珠的咖啡厅应该改名字了，应该叫做不能不恋爱咖啡厅。嗯，有道理。而且呢，我们应该是这个咖啡厅的 VIP。 这应该就是老天指派的缘分吧，必须再加两分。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有点脏了，我给你擦一下。如果我跟你说不是我拿的，是风吹落的，你信吗？嫂嫂。啊？没找到线索啊？看样子小柔不在这边。啊，再找找。嗯嗯。我想我也找到想要等的那个人了，等到他加到100分的时候，就向他告白。萨萨，加油！其实，我挺好奇到底是哪个人这么幸运，还有，差多少分？原本还差1分，现在101分。101分啊！嗯，多给他1分。不怕他骄傲。那恭喜你啊，准备怎么跟他表白？还没有想好。哦。不如嗯简单一点。啊。Why still loving someone feels so amazing? Maybe you put a spell on me. I'm a popular girl, but here's my number.101分。噗噗噗。大家好，我是许文周，在剧中呢，我饰演池庆。我不能恋爱的女朋友正在 Carol 中文剧场 YouTube 频道播出，订阅频道，加入会员，收看更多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乔欣，在剧中饰演丁小柔。我不能恋爱的女朋友正在 Caravan 中国剧场 YouTube 频道播出，订阅频道，加入会员，收看更多吧。此刻我才发现对你我没抵抗力，一起去篆刻美好的回忆，就像彩虹冰淇淋。